洁白如雪的樱桃花，作者布拉格百合杰克，朗诵诗韵。洁白如雪的樱桃花，枝头俊俏，那是我家小院的年年春妖。满目云千雾绕，树树雪染霜凋。玉色织锦，皎洁琼瑶。人们用朱唇形容你的小巧，我用烟腮比喻你的娇羞。本应是满树烟色嫣红，你却以银装素裹，淡染春晓。莫非是天使曾吻过你的蕊蕾，使得你的花容朦胧月貌？这天成地就的诗情画意，这梦幻云霄的凝脂飞霄，艳了红杏，染了粉桃，使得满园缤纷色彩叠起春潮。暖阳催秦风，春风似剪刀，无端冷雨泪，飞花如雪飘。待到绿叶难掩红，一年一度熟了樱桃。写